收集到了超过100个团体的联署，那以及已经有超过将近600位的公民联署。那为什么大家这么迫切的在这个时候要推动这个联署？因为现在这件事情关乎到云林甚至全台湾的生存环境还有生命安全的问题，所以非常的迫切，非常的重要。为什么呢？我们今天相当多的团体代表过来，最主要原因大家都知道，六轻的污染日复一日，日益加剧，到现在连我们的下一代，我们的孩子在六轻附近尿液中的致癌物浓度是这么的高，当我们国家的下一代都没有办法健康平安长大的时候，大家国家未来怎么办？大家最担忧是这个。所以所有人为什么要联署，都想要知道一件事，什么时候我们可以终结六轻环保局，终结六轻环保局。所以今天的口号就是希望李进勇县长借由这一次宣称要让环保局公开局长公开征选，那就要做到底。既然要公开征选，就要真的公开征选，而且用民主共决的方式来展现终结六轻环保局的决心，那尤其是历任的云林县政府对于六轻不断的纵容，那现在公民们已经对李进勇县长在六轻治理上失去信任，包括那么多的许可证涉嫌违法核发给六轻，太多的问号跟疑问大家在面对李进勇县长。所以李县长要怎么展现决心？首先我们觉得第一个，如果没有完全的公开透明民主共决的程序跟原则，我们究竟最终会得到什么样的局长？究竟是符合人民期待的局长，还是只是县长指定内定的局长，是一个傀儡的局长，还是听从效忠于六轻 的局长？大家心中无非就这几个疑问。就第一，首先既然要公开透明，要怎么公开透明？我们要求所有的应征者名单，所有的程序通通要公开透明。假设李县长真的有心要治理六轻污染，他可以怎么做？还有千万种做法。首先至少开一个记者会，李进勇县长本人开个记者会，全台湾招兵买马，招募勇士，真的能够治理六轻的，这样大家才会知道。县长有太多的做法可以做，可是我们看到现在县府在征求环保局长怎么做。首先他只有短短一个礼拜的公告在县府网站上马上就下架，请问有谁看得到？请问这样的公告跟张贴在玉山山顶有什么差别？这样算哪门子的公开？其次，请问大家知道有哪些应征者吗？有哪些甄选办法吗？有哪些流程？到底面试、面谈、甄选的过程是怎么样？有人知道吗？1000个、10000个不知道，人民都不知道，这算哪门子的公开？既然李县长要公开甄选，为何选择这种最躲躲藏藏的方式？斗六是全台湾最脏的地方，空气最污染的一个地方，我觉得那种痛心跟承受是相当难过的一个事情。那我想对台湾整个这个地方的影响也会有很大的影响。所以我简单的讲，我来是要争取云林县环保局的局长，而且我很诚意的要争取这个位置。谢谢各位的支持，谢谢。我想一个环保局长专业重不重要？非常重要。但是更重要的是什么？品德。事实上，我们大概心里有数了哈。这次的新局长，如果不是县政府的，不然就是六轻的哈。我想，从上任以来，我们的进勇县长啊，最喜欢用一些假议题啊，表面上是假仁假义、大是大非，但是骨子里想的都是自己的政治利益。他从来没有真正想要去解决六轻污染这个问题，他所想到就是他的政治利益而已。我想这一次的环保局长是不是这样子，我们可以再一次的印证啊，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他选出来了是配合他的政治利益的，还是真正一个要解决六轻污染问题的人？我是六轻污染的环境难民，我现在有家归不得，有家归不得，因为我爸爸妈妈都癌症过世了，那我姐姐舅舅阿姨等等左右邻居很多都癌症都过世了，那
所以我现在唯一的 title 叫做环境难民啊，也是污染难民。我在这边要呼吁啊，云林县的县民要有环境意识哈，不要像我当了环境难民还不知道哈。刚开始的时候，现在斗六空污都很严重，整个云林的污染哈，这个海边的污染，这个河川的破坏，地下水层的下陷，农业环境的枯竭，所有的河川都没有水源，所有云林县的河川都没有水源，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事情。一个农业县市还号称农业首都哦，那这样下去啊，环境破坏就一直用农药，所以农业首都就会变成农业首都哦，农业首都叫做农药首都，因为大家一直用农药哦，是农药首都，是农业受毒，不是农业首都，完全错误，完全错误。我这边要呼吁云林县的县民，大家要觉醒，所有台湾的，尤其是中南部的乡亲都要觉醒，都要觉醒。环境的污染已经到达我们每个人的身体，到达我们每个人家人，不要利益勾结，要专业团队，不要变六轻的县政府，六轻的县长，六轻的环保局长。我们不要六轻环保局长，我们不要六轻环保局长，不要六轻环保局长，不要六轻环保局长。咱一个朋友甲我讲啊吼，讲哦，欢迎关机，十几年前的时阵拢无啥问题吼，啊六轻来以后啊吼，拢全问题。啊，即摆吼问题搁较侪，即摆无大无事，搁加一百栋的粪扫出来吼，啊，这县政府也真无用啊。但是我要请教就讲，你公开。征信的时阵，恁是要安怎做法？你头下唔当甲俺讲啊，你甲俺讲一句话讲，我还阁无法度回答。安尼你就要做迄款迄个公开征信，安尼你咱像咧台湾西化哦，这天数安尼哦，规个县政府恁的办事能力，我感觉有问题。啊，所以我是今日来到这，我希望了解，咱这个过程，你都哦有讲过哦，你有讲过公开征信，啊，阁内面安怎做？你也完了解者。那个各位公民团体哦，大家好哈。那我们都是知道公务员要依法行政嘛哈，所有的规，所有的作为要从法的面向来做处理哈。那我们有关就是环保局哈的局长，按照地质法的规定哈，他是属于首长哈，一级机关的首长。地质法的规定，他是可以由那个县长直接来派任哈，直接来派任。那县长为了求财嘛哈，广大的求财，所以说要求我们有要对外的征财。对外征财，我们不只是只有在我们的县府的网站，我们还委托到我们人事行政总处市求人。是求人的网站，是中央的网站来对外征财，所以说哈，这次我们的讯息是不是说只有在县府的网站短短的几天就下架了哈？其实我们有到中央的网站去哈，我们有这个是一个公开的一个程序，这也是依法的一个程序哈。这个以上跟各位报告。我请教一下依法程序，那依法县政府要不要保护人民的，尽所有力量保护人民的生命财产？生命财产比较重要，还是个人利益比较重要，还是个人的政治权利比较重要？好，来，这个回答，我这个回答就问得很好哈。那要请教一下，继续请教，到底是哪一个比较重要哈？那现在我们把公告，我把它张贴在玉山山顶上，也是公告；张贴在101大楼上，也是公告。请问一下，请问张贴在网站上哈，云林县政府只有短短七天，请问大家知道，有任何人知道吗？哈，请问这样算公开吗？这样所谓哈，那如果县长真有心要公开征财，开个记者会有什么了不起？开个记者会，甚至拍一个广告，亲自拍一个广告都不为过。有一千种、一万种做法来做哦。为什么选择这种没有人知道的公开方式？请问这样叫公开吗？哦，那目前到底这个整个征选方式的公开是如何？来，可以请科长。这边再次做一个
报告了哦，因为公开的部分我记得，哎，这还没有那个部分，我们现场就已经有对外哦，对外向外面做一个宣示了哈，而且媒体也有报道哦，我记得《自由时报》跟《联合报》我都有看过，所以说这个公开完全是不容置疑的哈，不容置疑这一个公开的部分哈，而且哎，可能各位不太了解说，哎，人世间总是事求人那个部分，那是像全国哎是一个公告的一个环境哈，而且大家都会去看那个事求人的部分。好啊，我们记得应该是有这个部分的程序已经走完了哈。啊，以上跟各位报告哈。啊，您这摆评审是安怎评审啊？我啊在问啊，吼，你都有公开加评审，你甲今摆我自头的问甲今摆，你搁讲未出？好，您要安怎评审啦？好，感谢廖荣祥老师哈。那希望科长回答一下，那现在是否可以公开告诉大家哪些应征者？什么甄选程序，什么样的流程，好，甄选过程可不可以全程让大家知道？如果我们连甄选过程都看不到，我们怎么知道是什么样的人要当我们的局长？好，请问一下，甄选的标准是什么？名单、流程、标准，所有过程可不可以完全公开？啊，那个甄选的过程哈，我们都有在网站公告嘛，哈，我们有事务官跟政务官这个部分，好，还要求到相关的学历，还有相关的环保的一个经验，哈，相关的环保的经验这个部分哦，在网站上可能大家都可以看得到哈，所以说我们是有针对环保局的相关局长的一个职能有做一个公告的一个要求，哈，公告的要求，那至于。之后选我们就是报名来了以后这个人就变成一个人事的一个甄选的作业，按照我们升迁法还有按照那个保密各项保密的规定，人事甄选的作业是不可以泄露的哦，那所以说在这里我没有办法跟各位哈报告说哈大概这个往后的甄选的作业的保密的规定哈因为没有办法跟各位说到底人有多少位啦，好多少位那至于名字我更没有办法跟各位报告，因为这是一个各自的问题，好各自的问题，所以说但是我们会举行一个征才的委员会哈，征才的一个委员会好来做一个甄选的一个过程，好这也是各个很多的企业界也都会依照这个模式来做进行的哈，这也是依照我们的法规来做一个进行的一个程序，好，以上报告。来，开始。我曾经跟公家机关有过多次交涉啊，然后我亲戚里面也有公务员，我很清楚你所讲的所谓的合法公开，但是我们知道事情有分几个层次，一个是做完，一个是做对，一个是做好。我们今天公务员很多都是消极不作为，只是想把它做完而已，有没有想要把它做对跟做好？如果你能够做对做好的话，今天为什么六金会造成这么多问题？我们想一想，为什么日月光在后镜的一个环评的一个官司里头会败诉？这什么情况？就是因为行政单位消极不作为，长期公权力公信力不彰，今天大家质疑也是这样子。为什么六金在全国是污染的第一名？结果我们环保局明明知道我们管理监督的机制有问题，不好好去做得更好，把它做对做好。你想一想看，这一次已经为了许可证的问题闹得这么大，几位环评的专家都已经辞职的，公开辞职的，这是代表什么？就是代表我们不希望公务员只是依法行政，把它做完而已。希望你们把它做对、做好，谢谢。好，我这件是决定是你管管政务所做的这件的安排哦。哦，恁安尼做的时阵，表示恁做民主的哦。结果我一问起来，你敢一句话尔，我自头到尾也敢听捌一项代志。可能哦，我智商无够，安怎呢？阮家有公开征选，公开征选，啊分数要安怎拍？秘密公开人，你讲那人员
秘密，啊，啥物拢秘密？哎呦，啊，恁是到底是黑箱作业，还是暗黑小组派来的？好，那我來你即马我都讲，你已经讲要讲公开征信，我相信伊一个这么大的单位内底几千人咧上班，既然恁所提出来，今日对所有公民团体的回答是啥物？讲，阮有公开征信，啊，其他阮的疑问。百姓的疑问问讲，恁是要安怎评审？要安怎安怎？你拢讲后盖才搁会出来，啊是即摆有？你即摆有，你就完知嘛？秘密啦！啊你这恁这规个县政府，恁是这项作业安尼尔，还是大项拢安尼？莫怪恁今日对六千、对所有的粪扫、对所有的物件，拢无法度处理嘛？安尼规气嘛？你即摆讲哦，无够钱，我当发薪水，啊这我来考虑安尼。恁到底是咧？恁咧做嘅工作是安怎？你讲，国安讲较清楚无？莫怪神啊！阮海线内底空气污染愈来愈侪，钓竿嘅来愈来愈侪，恁这拢无迄款甲心肯做伙嘛？好，太好。啊，你人一个工作，你都安尼做，安尼你要叫阮，阮今日是要怎等于甲所有在地嘅人来回答？阮要怎等于人讲？阮要讲管政府真好，还是安怎？好。太好了，这个廖龙翔老师哈、哦、问得非常的好，一针见血哈、哦。我们该如何回去面对我们乡下？怎么说？我们说得出口吗？哦，说要肯定性，我肯定得下去吗？哈、哦，那我跟大家回报几个消息，哈、哦。刚刚云林县议会哈、哦，这个王佑明议员哈、哦，他刚刚本人哈、哦，因为知道这个公民团体的诉求哈、哦，他看到要主动打电话来关心哈、哦。那他同时本人非常支持公民团体的诉求，他也在议会。向县长提出了质询，哦，能不能接受公民团体的诉求？如果哈、哦、这个环保局要改革，哦，县长要怎么做？哦，那王佑明议员刚刚马上哈、哦，刚刚他结束了这个询答，县长有给了答复，哦，县长的答复是说哈、哦，他之后愿意，好、哦，我们大家看看县长是不是会做哈、哦，愿意哈、哦、跟公民团体公开的座谈来倾听大家的意见。好，我们先好、哦，姑且不论县长会不会做，我先问大家一件事。请听公民团体的意见，跟公开征选有一样吗？有一样吗？有一样吗？哦，那跟诚如刚刚哦科长说的哦，因为各种各自的问题哦，竟然不能公开这个候选的名单，候选请问名字，他既然都要做局长了，他的名字不能公开，因为要保护各自。因为要保护各自，他的名字竟然连名字都不能让我们知道，那他凭什么做局长？在、哦、他上任之后、哦、这真的太夸张了、哦、请问这叫公开？这是哪门子的公开？这是哪门子的公开？再请问大家，我们都知道民进党反对服贸黑箱，反对的最有力。请问大家，如果今天整个服贸、哦、政府完全是黑箱作业，最后跟大家说我有请听公民团体的意见，这样他还是专断决定，然后很高傲出来说我都听你的意见，你还要怎么样？请问这叫公开？这叫哪门子的公开？大家可以接受这样的公开吗？不可以，不接受了。你再努力爱公共清楚嘛。好，那请问在场、哦、我们因为今天时间也有限、哦、我们记者会。